团结共舞，分解动作。首先，左手的小指朝下，右手小指朝上。只有2个动作。第一个动作呢，就是2个8拍，往右边先并步，1、2，然后交叉，3、4，再一个交叉，5、6，举起脚，7往前走，8往前走，然后第2个8拍往后退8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OK， 这就是第一个动作，2个8拍。再一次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这个做3次以后呢，就做第2个动作，是右脚开始往前走2步，1、2、3、4，左脚开始往后退8拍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再秀一次，右脚开始走，1、2、3、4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这个同样的动作做4次之后，再做第一个动作做2次就结束了。OK，所以是第一个动作从头开始，第一个动作做3次，然后第2个动作往前走往后退的做4次，然后最后第一个动作再做2次就结束。OK， 好，我们